Sorry. Don't you know how expensive this shirt is? Sorry. Forget it. Idiot. Wait, Jeff!我爸妈不要了，我需要钱还我阿妈医药费。你觉得偷东西会解决事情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被抓，你阿妈怎么想？她这么老了，还有病，年纪还那么轻，为了一时冲动偷东西，你觉得值得吗？ 这是我名片，你有事情可以打给我。干嘛要帮我？我都不认识你。因为我小时候跟你一样，甚至还比较叛逆。我记得那时候我偷东西也被抓，但是他没带我去警察局，反而骂我一顿，就告诉我我有前途，何必去抢，何必去偷，看到没？ 让我想起我自己小时候，所以我才肯帮你。所以让我帮你吧。